有关于底盘异音常见的问题，最常发生的就是避震器上座会有异音。避震器上座算是耗材，因为台湾的路面不好。大陆最近有很多影片在介绍说那个三脚架的胶套他们可以换的，其实那个有一定的风险，考虑到安全跟成本的平衡，安全还是第一啦。大家好，我是Joe，欢迎收看绝对爆发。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有关于底盘异音常见的问题，最常发生的就是避震器上座会有异音。但是大家常听到避震器上座，但是有没有看过避震器上座为什么会有异音呢？今天刚好现场在施工更换避震器上座，刚好给大家看一下，演示一下这个避震器上座长什么样子。那为什么它会是故障？我们弄给你看。首先，我右手这一只。这个是旧的，这是已经故障的，然后这是新的哦。从外观你们看起来是看不出来的。我们怎么测试？摇晃的时候，你看是不是间隙很大？当这个情况出现的时候，在路上开车的时候，你就会听得到扣扣扣扣扣的声音，就是这个在敲击的声音。你看新的，你看我这样动，也是一点点，但是只有一点点的间隙而已，紧很多，差很多。你如果动的话，你听得到声音。哦，你看收音都收得到，这个我这样听不到声音。第二个，你可以转转看，这样转，很扎实，慢慢的感觉。这个坏掉的很顺，很好转哦，因为松了嘛，这就是故障。避震器上座算是耗材，因为台湾的路面不好，还有跟你开车的习惯，你看到窟窿，你是会开过去，还是会闪过它？有时候有安全的问题，也不是每次都要闪过它，有时候命还是比这个重要啊。考虑到安全跟成本的平衡，安全还是第一啦。为什么这个避震器是很容易坏的东西？特别这个避震器上座是更容易坏的东西。通常你们避震器底盘有异音，很长的几率是这个东西坏了。这个通常换都会换两边，通常也都会把避震器整个拆下来，所以看起来是一个不是很贵的零件，可是它不是很好换哦，它还是要把避震器拆下来会比较好施工。这个是蛮有趣的案子哦，当初它是换原厂的，但是它还是用了1年多就故障了。一开始车主不理解说为什么这个东西怎么会那么脆弱，为什么用1万多公里就坏掉了？其实是跟它的路况跟它开车习惯，然后有些减速坡你有没有闪，或者是你有没有慢，要特别慢，用怠速的方式去弄过去就好了，慢慢的开过去就好了，不要去很快的，就是都会对你的底盘零件造成比较大的损伤压力。跟大家分享避震器常见的这个异音原因之一啊，因为刚好现场在施工。另外一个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这个三脚架的部分哦。现在短影音流行，特别是大陆最近有很多影片在介绍说那个三脚架的胶套他们可以换的。首先它要有那个设备啊，你们看得到的那一些影片都是设备厂商在卖那个设备的。那个设备第一个不是那么普遍，不是很流行的设备。第二个是其实那个有一定的风险，那种设备算是简易型的，它把它换上去，但是够不够紧呢？那就不确定。他都会说没有新的那么紧，就是有风险嘛。然后除非你是老车，你对你自己的安全系数要求没那么高，那可能没关系。但最重要的是你要找到有那个设备的那个厂商啊。如果你是国产车哦，根本都不要考虑那个日系车、国产车，你的三脚架材料不会很贵，你弄那个东西工比你那个材料还贵。欧系车，那你可能可以值得考虑，可是欧系车的那个的安全系数要求可能会更高一点，看你们的平衡，这是取决于你们要什么东西。但是我先跟大家说，就是我们联盟没有在做三脚架那个换那个胶套，因为我们有跟技师们讨论过，就是是不是要引进这个设备。那他们的意思是说，安全性的问题比较没有那么有保障，每一个店家对自己风险系数的要求不太一样。但是我们讨论过，综合成本啊、设备啊、常用啊、安全啊，这样子综合起来的话，我们觉得还是不需要引进这个东西。各位也知道，我们其实引进了很多各式各样的设备，但为什么这个设备我们还没有引进？大概是因为这样，这是我们觉得综合考量的
结果。底盘异音是这样子，如果你是老车，你已经不在意，开一开就准备要报废了，短期间你可以忍耐，你可以忍耐那个噪音，问题也不大，你可以撑。但是如果你不是这种想法的，车子还想开3-5年的，我建议你有异音的时候啊，哪里有问题就要处理哪里。我之前有提过，底盘它是环环相扣的，很有可能你这个底盘异音不处理，比如说刚刚三脚架你不处理不换，本来它是应该吃5公斤的力量，可是它现在吃不了5公斤的力量，它只能吃3公斤，但是来的力量一样是5公斤呢，所以剩下的2公斤给谁？给其他的零件，所以这样子就会增加其他零件的负担，所谓的代偿作用的概念。你这边不处理它，就会让你其他的零件寿命减短，所以才会有一种情况，就是怎么会你的底盘异音有时候会修不完？你当初拖本来有一开始的声音，你没有管它，结果你现在有1个声音、2个声音、3个声音，各个地方开始松动，那就会造成我换完这个地方又有另外一个声音，因为这里变紧了啊，环环相扣嘛，这里是紧了，或者是不是那边的间隙就变松了、变大了啊？你会说换之前没有那个声音，因为本来是2个都是松的嘛，你现在变成1个紧1个松了嘛。其实任何的技师、任何修车厂，他们在修车的时候，一定是要有症状、要有证据，他才可以判断那个东西该换。你要他们用猜的也可以，那就会换掉很多东西，但是也有可能白换。我们的建议是，如果你是相信我们的客人，你好好跟我们沟通，可以帮你省钱，我们就会跟你说，我们可以先试试看，先换这里就好，因为我们有证据指出暂时换这里就够了，那我们就换到这里，剩下的地方没声音，那就好了，那就表示这样子就够我们的舒适度的标准或者安全性的标准，这个很重要。我觉得修车一直以来都是双边充分沟通，还要互信。我觉得良好的沟通是很重要的，不要动不动就想要觉得人家害你。其实不管是修车也好，看医生也好，各行各业都一样，有时候是他的失误，有时候是他的专业你不懂，所以他也很难跟你解释这么多。这个东西是需要充分沟通的。那我们一直希望就是用多一点的叙述，多一点的沟通，让客人尽量的了解，因为这个是资讯不对称嘛，就是其实这是高度专业的东西。你如果平常没有在研究的人，你很难了解的那么多。但我们尽量，就像刚刚我讲的，当你三脚架有漏，离子串有漏油，三脚架有裂，那为什么会叫你要换？你说你现在开起来也好好的啊，可不可以不要换？可以啊，暂时有没有安全性？没有安全性的问题，但是有什么问题？扩大损失的问题。所以修车除了安全性之外，还有一个叫扩大损失的风险。很多人都知道要顾安全性，可是扩大损失的风险，很多人都忽略了。扩大损失的风险这件事情，这个叫风控嘛，风险管理的问题。你想要管理到什么程度？风险管理一直以来就没有100%的，因为你做到100%的风险管理，有时候不划算嘛。你没有必要为了一个小伤口，然后大动干戈。风险管理是需要双方的沟通，如果没有这样子良性的沟通的话，就会像现在，你不觉得医生现在讲话都很保守吗？因为他们就是很怕出事嘛，所以他就会很保守的治疗，那就会动不动就放弃。你只要是老车来，他选择不接，有些老车他去到别的修车厂，他看到都不想接了，或者老的柴油车人家看到都不想接了，不是他不会修，那是什么？因为会有争议，医生就放弃了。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就会造成恶性循环。以上跟大家分享到这边，那就是这个底盘的风险控制跟常见的，那刚好今天有个案让大家讲一下。那喜欢我们这个系列的朋友，帮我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更多资讯的话，欢迎加入挑光汽车保修联盟 LINE@，谢谢大家，拜拜。